你还嫌不够，我把这陈年风流送赠你解咒。饮醉酒很喜欢自由，常犯错爱说谎，但总会内疚。遇过很多的损友，学到贪新厌旧，亦欠过很多女人。怕结婚只会守三分钟诺言，曾话过要戒烟，但讲了就算。梦遇想丢低很远，但对翻工厌倦，至少不会打算。但是仍为你爱我这废人，出错你都肯去忍。然而谁亦早知不会合衬，偏偏你愿意等。为何还喜欢我？我这种无赖，是话你蠢，还是很伟大？在座每位都将我踩，口碑有多坏，但你亦永远不见怪。何必跟我这种无赖，活大半生还是很失败。但是你死都不变心，跟我笑着赖，就算坏我也不忍心偷偷作怪。野草飘忽的命途，谁像你当我宝，什么也做到。旧爱数足一匹布，在这刻写句号，只想跟你终老。在地球唯独你爱我这废人，出错你都肯去忍。然而谁亦早知不会合衬，偏偏你愿意等。为何还喜欢我这种无赖，是话你蠢还是很伟大？在座每位都将我踩，口碑有多坏，但你亦永远不见怪。何必跟我这种无赖，活大半生还是很失败。但是你死都不变心，跟我笑着赖，就算话我也不忍心。还喜欢我这种无赖，是话你蠢还是很伟大？在座每位都将我踩，口碑有多坏，但你亦永远不见怪。何必跟我这种无赖，大半生还是很失败。但是你死都不变心，跟我拼命挨，换转别个也不忍心偷偷作怪。想陪同我
唯独当我知道，人人亲近我，无人争夺我，无人关怀是谁大皮卖出我，平凡像我路过十个自我，情敌实在太多，人人孤立我，无人倾慕我，常常激励别人尽情热恋时候遗憾我，像独奏，无人爱我，别吓我。细数恋爱挫折，抱住我会死。谈完情，拖好手都将我抛弃，从来没理会我喜与悲。是那么平凡，仍可以来斗气。谈情令我心死，由得我死。人人亲近我，无人争。谁大皮卖亲我，平凡像我路过十个似我，你管不到那么多，天都不爱我，立心孤立我，平凡的人若提及情分便显得不配摸，难道我看不到烟风正是结果，是谁大皮卖亲我，平凡像我路过十个似我，情敌实在太多，天都不理我，令我想清楚，感情是来自由约这所写的悲歌，事实上为什么不发到拖，说穿了我不是否很惊讶，讲不出说话，没错，我是说你想分手吗，曾给你驯服都就像绵羊，何解会反咬你一下，你知吗，回头望伴你走，从来未曾幸福过，负过拖渡过火，沿途为何没爱河，下半生陪住你，怀疑快乐也不多，心别再拖，好心一早放开我，从头努力也坎坷，通通不要好过，来年岁月那么多，为继续而继续，没有好处还是我，若注定有一点苦楚，不如自己亲手割破。首先给撇下，换了你是我，你忍得到吗，挨得过无限次寂寞凌迟，人生太早已看得化也可怕，回头望伴你走，从来未曾幸福过，负过拖渡过火，沿途为何没爱河，下半生陪住你，怀疑快乐也不多，没有心别再拖，岁月那么多，为继续而继续。
都不说话。抽空，请你乖乖在我怀里待着，给你的爱就像热天的 fire， 每一刻在你身边就是爱河，把你双手交给我，你不用再去猜测。
谁被你占领，那个位置为你固定，假装一不小心故意掉入你的陷阱，总会感受如此迷茫，像是为空气中弥漫，被权威的写进了名单。你说我也许没有恋爱，你却爱的你就爱他，想恋留着你发出细胞，伸出手在我心上留下你的记号。 We going down, We going down, 分开如此煎熬，只想回到你的怀抱，就算周围世界颠倒，这一刻比一切重要。谁开局了再说。好好，嗯，谢谢朵朵，那我们就浅蹲吧。好好，嗯，你放歌吗？都可以哦。你放吧，你放吧。行，你要是想放。送舒哥的浪漫花束。哎，你们俩有约一下吗？哦，把我的东西。谢谢小优表哥的小垃圾。我觉得我们新礼物那个泡泡机要出来。已经记不清你多少次是在偶遇，人民唱等呼叫的站牌旁边走来走去，这山今天会是什么样的穿搭，不是人送你的包包。门过个三星吧，你远远的向我走来，我多想你的目标就是我，此刻我幼稚的像小孩，黑是我的笑容又套上了僵硬的枷锁，我尽量自然去和你打招呼，你惊讶我怎么又和你同时来脚步，我只能说今天叫乔起的比较早，怎么可能说我又一夜没睡着，我开始努力的找话题，我们可以摆一下。我尽力控制的情绪，我认为你会问我怎么了，怎么买回来了，是不是身边了爱又要怎么办，忍受不了你的讯号，那我活了怎么办，到时候再说吧，那逗我写下我的苦恼，我都不开心了，东东。我怎么可能这么对骗不下你，是我不想让你约会是否没有理由，当然想让你做我的绕指柔，毕竟我做梦都想牵起你的手，可是被我忘了怎么做。我不喊你喊时间吗？小二表哥刚过的二星，我不能再喊小二表哥吧，而且我还没喊小二表哥，昨天他在玩可能我只能喊你的呀，在直播间就是你小二表哥甜蜜地方，谢谢这位到家了，这不是一到家就上来了又喝酒，哎呀没有办法，他们把那个酒开了，为了不浪费我就给喝了，哎呀喝得我现晕乎的。对这个东西不要抽520，很难的。哦，因为它也会过期，不是两瓶啤的，两瓶啤的我因为我太久不喝了，我现在酒量很差。多多的菲菲，果然喝了酒就开始写诗。
原谅我读书少，写不出什么精彩的文笔来。感谢我输入哥的至尊飞机，谢谢输入哥。祝我输入哥蒸蒸日上，发发发！祝我输入哥美美满满。感谢我输入哥的至尊飞机，祝输入哥的迷你包。哎，就爱小裙子。好不好？现在真的不行了。安如花，因为今天就是我表哥表姐他们都是不会喝酒的，然后呢他们就开了两瓶酒，然后都没有人喝，我觉得很浪费，我就把它喝了。不能吹瓶白的都是小帕菜，对，我是小帕菜。好好好，是小帕菜。欢迎兔兔。吹瓶我是不行的，吹一杯还行。没开白的可惜了，白的要命了，白的那就要命了。两瓶啤酒就是极限了。欢迎清风。喝酒开了干啥？就是他们以为开了给我喝，因为以前我不是喜欢喝吗？太久没见了。安嘴还在硬。
一翻我手机，好几次逛街太神秘人爸爸。我把问题用机器一起洗完脸，杨天白都不懂那主播是谁，谁杨天皮的也没喜欢严重了，怎么还严重了，这正常的起舞啊，我保的对，我以前干清酒，对，我能干清酒，但是我干不了白的。哎，想当年，哎，那也是当年的事了，别想当年。哦，算了，你挂个弹幕吧，就挂一个祝紫心幺八八八，祝紫心加发发发，祝紫心加哥哥八八八，对，八八八。姐姐，这个想当年不会说是年轻的时候吧？哎，这都被你发现了，欢迎小阿张。这一段你想怎么样 ？OK， 那我走了，小姐姐。好，拜拜。不懂啊，拉就喊，就是拉拉呀，拉拉拉呀，拉拉拉拉拉。十年起步，什么十年起步？ Hello， 你好。我们玩点什么呢？都可以哦，本来说话就笨，现在搞得说话都不利索。那我们开始说吧。行。感谢我十六哥的小画家，谢谢十六哥的小画家，感谢十六宝宝的小画家。嗯，小帅哥哥，你别打游戏了，救救嫂子吧！谢谢十六宝宝的小画家。哎呀，今天睡觉睡过头了，现在头有点晕晕的。你这么抽二十的，可以来一百年的。想当年小卖果子当水喝，笑死我了。没有好哥哥来几首啊，我是想买鱼翅高成整的。哦，鱼翅高成整的啊，头晕，要不然看着难受啊，这有什么难受的呀？你还有强迫症的，你还管上大哥了，你别说不说，你还管大哥在哪儿呢？没发热。就是看着难受。你什么星座啊？这大赞。还有用户八五五九，三星哥，你是几月份的呀？
生日再见。谢谢小帅哥哥的麦浪飞机呀、啊！这是你平常过的生日，我就知道你的心里还是有我的。感谢烟火哥的关注。头疼。欢迎大陆，谢谢水中鱼的关注。欢迎卡米。小十二哥的至尊飞机，谢十二哥的至尊飞机。关宝。来，继续我们关宝。有啥不一样？不都一样？嗯，不都。用力的安慰，安东的害我安慰。什么东西不一样啊？嗯，就喝了两瓶啤酒，不一样。嗯。谢谢金刚的关注。我的情绪还是那么难受。感谢十五哥的火箭电，谢十五哥。爱蜡笔小新的消息。十倍哥的关注，这是我的秋日火箭。能不能出千年相守就派你了，关宝。安全点。一下子就清醒，睡着是不可能睡着，就是有点晕了。半分钟到达战场，你还真半分钟到达战场。我以前我起码得喝个六瓶吧才会这样，现在一两瓶就这样子的，真的是我下巴打不了了。你半分钟到达战场，你还真半分钟到达战场了，这么准呢？八点到十点只能打200PK， 我已经用完了。我真的不爱喝，我现在不喜欢喝酒，我真的不喜欢。我今天真的是为了不浪费才喝。
肯定恭候暴雨到账。那当然了，因为我请客，我能不请点吃家吗？我狂狂把那桌上能炫的菜全炫了，一点都不想浪费。你可爱了，那我平常不可爱吗？对，上次是他们都请了我好几次了，这次我真的是不太好意思再硬着头皮吃了，所以我就提前把单卖了。你不够好，脸皮太厚了，没有朋友。是很正常，但是去年就过年的时候回来，就一直是他们请我的。就挂一个弹幕，祝子新家哥哥发个发吧。什么？你大点声。我说我们就挂一个弹幕，祝子新家哥哥八八八，就发发发。哦，好。好的，谢谢小姐姐。嗯，好。好，再见。嗯，拜拜。我让他请客。就让他请，哎，我不好意思，我牛逼，还行吧。经过哪里？
天空都会放晴。我想在阴里屋里想着和你的时差，是你的温度告诉周围一切都蒸发。连水果都成熟了，挑选你喜欢的樱桃橙子或者一杯可乐。我随便把我打着闹，潜入我园摘个桃被人知道，多宝宝哭哭闹闹去学校。为你做的我都可以变幼稚，想让你陪我共度童年的夏日。看城市的高楼马戏团装扮的小丑，我不是痴情的傻狗，请答应放心跟我走。哎，平行的时空是童年走过的香梦，微微的海风吹散我羞羞的面容。你像一个星星凭山洞，漂浮在宇宙的 wing wing moon， 蓝色银河星系绽放无尽光明，接受你的信息，我不闪躲。我鼓起勇气拿起手机拨打你的话，哎，记得拿到了仿佛之后忘记你好吗？我又不是你要终究是得不得他，哎，出现在一下都非常在那见过了，都是你呀。我说刚才那个凳子怎么飞不动了？原来如此。都是你呀 ，You be my fly， 得不到他我没有办法，忘不了他就像在一刹。唉，不应该这个点上播。点啥也搞不了，不能打 PK 啥，好烦。我想去睡觉，但是我得播到两个小时才能去啊。现在九点。你给我过个思想去休息啊！我不能去休息，我得播够两个小时，说实话，我一天最低时间至少是两个小时。没事，我们可以聊聊天，我这会清醒多了。不行，我们一天有效时间是两个小时。你帮我播，不能代播。对，我有必播合同。哎呦，这两杯啤酒真是摇了别。可以，待会儿这个月假已经用完了。
22年，欢迎探季生物，谢我输入哥的小画家。欢迎清风。对，都在你左右，让你感受我的温柔。谢我神秘人哥的音浪飞机，感谢我神秘人哥哥的音浪飞机，谢我输入哥的小画家。感谢我输入哥的小画家。谢我神秘人哥哥六个音浪飞机，谢谢我输入哥的小画家，谢神秘人哥哥，谢谢我输入哥，谢谢神秘人宝宝，谢谢输入宝宝，谢谢输入哥的甜蜜礼包。你不是说要等你的包裹都用完了再抽吗？你怎么又开始抽？天长地久，这种话不需要说。你怕不够用啊？你要干啥呀？不够用。欢迎大鱼。够了够，够了够。鱼翅出火箭，哇，这么厉害的吗？现在抽奖，这经验真的是学到了呀。小鱼十个你没有安全感，好的。好想点的慢了一点是吧？嗯，所以你昨天啥也没听进去，就是点的慢了一点，笑死了。灯光马上。到底要怎么样的口吻？昨天又和哥说的花朵，哦，这样子啊。你都基本秒出哦。连呼吸都在梦中，把心放在手中，沦陷你目光，闪烁的光。你基本秒出，
哦，对，花朵就是很容易出的，但是就是难攒，因为它会过期。欢迎猛男，猛男粉的神，欢迎坤坤，欢迎欧欧，欢迎小西的家，像舒哥的泡泡机，像舒哥的泡泡机。当夜在肩上轻，是当在化妆，把心帮你搜着，乱闪你目光。谢舒哥的小画家。欢迎遥遥无期，哇哦，你今天其实小画家还挺白。谢舒哥小画家，你这么凑齐凑小的，可以抽一首百年的，就是那种乘两百的那种百年的。欢迎高哥，因为你垫了小的，可以突然一下垫一首大的，就是那种。是把鱼翅给花光了，刚刚好啊。行，结束歌的山水出走，咬一口热恋冰淇淋，牵你手漫步夏夜里，星星不经意透露进你的眼睛，留影纷飞的夜里坐坐停停，烟火浓郁的气息喧嚣安静，时间的每只羽翼全都沦为伏笔，海风吹潮汐，我追向你，咬一口热恋冰淇淋，牵你手漫步夏夜里，星星不经意透露进你的眼睛，相识的笑意被月亮照得透明，相遇多温默契，这个鱼丸看着好难受，哪个鱼丸啊？流云纷飞的夜里走走停停，烟火浓郁的气息喧嚣安静，时间的每只羽翼全都沦为鱼翅前面的鱼丸可以送掉的，感谢我来去匆匆哥的火箭，感谢我来去匆匆哥的火箭。感谢我来去匆匆哥的大火箭，可以帮我过一个五星吗？匆匆哥哥强迫症晚期，人家说只有处女座才会这个样子，你是处女座吗？欢迎起源珊珊。敲着窗叮叮当当，从今以后把你藏在梦中，小雨吹起了风，拨动顶楼的钟，多想你还在身边，能陪你满世界疯。你说你的生日是几月来着？那么普通的我们，多么普通的失恋，我举起的右手总习惯着站在身后，关心的不是双子就是双鱼。你先说你的生日是几月，你过几月份的事。以为下个路口还能和你一起做梦，还记得隔着屏幕2000公里的路，不同城市彼此却有相同温度，聊天记录洒满空间，从不舍的删除。就是那你自己过几月份的呢？我倾诉还以为义无反顾，感情双向奔赴，你我还是输给时间，输给孤独。你说累了，我们其实早就应该结束，可是我真的想不
的星星都曾经失眠的梦，语气又温柔的梦。你本身过三月十四的，我给你查的三月十四是什么星座？身边能陪你满世界疯，那么普通的街，那么普通的纪念，那么普通的我们，多么普通的失恋。我举起的右手总是挂一张信封，花钱的动作变成忘记在隐隐作痛，因为所有被影动。哦，你是双鱼座啊。是双鱼座，双鱼座是水象星座。哦，那不是跟那个什么处女座其实差不多啊，都是水象星座。这一天出生的人几乎都不古板，也可以接受许多不同的观想法观念，但是又很奇怪的无法完完全全的欣赏某一种观点。只是三月十四出生的人在私下很开放，嗯，接受度高，而且有一颗包容的心，因为他们认为每一个人都有对的一面。三月十四日出生的星座优性格优点：感情丰富、善良、仁慈、善解人意、温柔、包容、富有同情心。性格缺点：多愁善感、不够理智、逃避现实。优点：神经质，好骗。双鱼座的特点：双鱼座的男生特别好。特点：温润如玉，同情心强烈，脾气很好，喜欢挥霍，缺乏现实感，难以忍受寂寞。笑死。欢迎李荣浩。我们的爱在缓冲，慢慢等你追上我。我们的爱在缓冲。说不出口，希望是和你环绕一个地球，这种的想法只对你一个人独有，经过你身旁有香味的清流，不管再多久都符合你需要，他都做得到毫不费力。好像有好多都和你符合。蓝孤寡之人，欢迎阿蒙，欢迎阿邦，欢迎群众演员。我也觉得说的好像挺多跟你都挺符合的。一小只猪猪，其实是好变特别符合，是吗？这一点我反正是没有觉得哎，我觉得你不骗别人就不错了。好骗。骗别人不可能的是吗？
I got you baby， 你说的都对，目光伴随我只因正确的方位。 I got you baby， 马上就起飞，飞到这属于我们俩的甜蜜。我扎马尾很好看，一下娘这点倒是确实，确实确实。想了很久，我抱着。还可以啊，好吧，那还是放上了。你这放上了好看。和你拥抱。你说还可以，我没有说非常好看，非常好看那我就加起了，但是还可以就算了吧。这几天晚上是不是就只有我们两个人在聊天啊？你有没有觉得非常的奇怪啊？是吗？对，我才发现。欢迎一杰哥，欢迎大星星，谢谢一杰哥的荧光棒。对，你要一牵手我就孤家寡人了，确实，因为我俩有缘分。咋了？没缘分你能怪我直播间这话说的。欢迎超人，明明就是你们不想讲话，还在这里冤枉，还在这里瞎扯。想听歌不？我今天这个样子，还是不要听歌。临出房间空荡荡，我总幻想你在身旁。你又霸占我脑容量，成我的寂寞担当。我的心又浪到哪里？总是有你的方向，摆脱不了关于你的旋律，全是赞美你的模样。当听到下场的优美而来，瞬间被烦恼包围。我想要时间倒退，回到第一次打扰冒昧，回到第一次尬聊，然后变话痨。第一次看电影，你说你不去夜店，微醺就好，就陪你聊到天明。其实我知道付出真心代价巨是多难得，这一切来之不易，其实我比你忐忑。台湾的摩羯后知后觉，害怕成过客。不是我说给他们给你们唱，不是说我听。哎，风木落喜。那来一首，我又不是很想唱了，怎么办？现在感觉是不是又不一样？没有。有能有啥不一样，肯定还是那个感觉，但就是不知道唱什么。你有什么想听的吗？
我的帅气满分也是个不争的事实。遇到了你的瞬间，突然丢失的信心不知跑去哪里。像一只捕捉迷失的猫，不知如何表达对你的爱。很微妙的感觉又不停在我脑海。还以为我在逗你玩，但是你没有这个，怎么会逗你呢？你不可能在逗你。换个空白格吧。你喜欢听什么歌啊？你说说名字。其实很简单，其实很自然，两个人的爱有两人分担。其实并不难，是你太悲观，隔着一道墙不跟谁分享，不想让你为难，你不再需要给我个答案。我想你是爱我的，我猜你也舍不得，但是怎么说总觉得我们之间留了太多空白格。也许你不是我的，爱你却又该割舍，分开或许是选择，但它也可能是我们的缘分。其实很简单，其实很自然，两个人的爱有两人分担。其实并不难，是你太悲观，隔着一道墙不跟谁分享，不想让我想你是爱我的，我猜你也舍不得，但是怎么说总觉得我们之间留了太多空白格。也许你不是我的，爱你却又该割舍，分开或许是选择，但它也可能是我们的缘分。我想你是爱我的，我猜你也舍不得，但是怎么说总觉得我们之间留了太多空白格。也许你不是我的，爱你却又该割舍，分开或许是选择，但它也可能是我们的缘。
看着你都想去小卖部跟老板喝点，你在家也能喝，为什么要去小卖部喝？你在小卖部喝的老板还得送你回去，多不好啊，老麻烦你家老板。不想独自买醉也是。怎么叫独自买醉呢？就是生活辛苦了，喝一点小酒不是很正常吗？为啥一定要买醉？就是喝一点就好了。肯定是老板娘长得漂亮哦，这么个事啊，不好意思，误会。要这么说的话，那我就非常的能理解了。哎，熊宝宝，怎么还不清醒啊？好烦啊！这都过去这么久了，还有什么想听的歌吗？我们都可以点歌的哦，点歌又不花钱，你们随便点吧。点到我会唱我就给你们唱，点到我不会唱的我就不唱。两瓶啤酒就特别想睡觉，哎呀，真的是变菜了。爱是无谓的冒险。我喜欢这个歌，我们一起听一下。我试试我能不能唱这首歌。
我唱不好那个歌，那个唱。唱过声音误入你心，没计划他一刻下了是非，一去不回。如今我是草莽的人啊，怅然若失又念忘返啊，等潮汐来我就能记起你的样子。我没看过平坦山丘，曾摸触摸开花草的黑，当我找到你试探你眼睛，心无旁骛地相拥。完了，我这辈子跟这种嗨歌真的是没有关系了，算了，我这辈子都不想再唱嗨歌，跟我没有关系，真的是唱不好。我一个嘴瓢选手，我竟然还想妄想唱嗨歌，怎么想的我都不知道。我不行，我就是唱不好开，就是这种很嗨的歌，就是那种，抒情的我还行，但这种嗨的我真是唱不了一点，可能我平常听的也比较少。哎 ，A 层大大大。那个姑娘别哭泣啊，我听听。我想呼风唤雨，我想睡在梦里。大学生创业千万不要磨磨唧唧，一会儿这个吗？我的耳朵像大耳朵图图吗？像吗？觉得我的耳朵并不大呀。哎，十五哥，这首歌吗？十五哥，我想。啊？这应该不是原唱吧？哦，放的不是哦。哦，我这个伴奏不是的。喜欢这种招风耳吗？反正我是不喜欢，从小就被说招风耳，我挺讨厌，像老鼠一样。
确实挺好听的。如果有天我离开了你的生活，如果有天你还爱着我，姑娘你不要放声哭泣，我的路哪怕小。不是说张凤儿好，张凤儿好吗？小的时候总被嘲笑，好吗？这种东西真的失去你的意义，你说你可知这不再想起，可是我就在你心里，秒针的声音滴答转不停，我的心里住了一个你，流过的泪滴全都因为你，原来只或许我不该以为就是真。如果有天我离开了你的生活，实在不行韩国了解一下。什么韩国了解一下什么意思？你好啊，韩十七哥哥，你关注了1.5K， 你关注1500个人啊，我的天。韩国省医院整什么呢？你说你可知这不再想起，可是我就在你心里。突然的消息，那个人是你，那个年龄了无音信。刚百度说招风耳影响颜值，主播太难了是吧？反正就像个老鼠一样，也就像个熊一样，反正我说不出来这种耳朵，我也不知道大家为什么会喜欢。我先自己玩一下，你去告白一下。你在我直播间告白不可以吗？欢迎温水怪。去告白，告白，告白一下，告白什么东西啊？告白谁啊？跟谁表白啊？欢迎周全哥，你要去甜蜜告白？我直播间不能甜蜜告白吗？你要去进货去？我还想这我出去打会 PK 呢，那你去吧，你们都不在，这下完了，我出去要挨揍。你去吧你去吧，哎，一会儿出去挨揍。别打我了，不要打我，不要打我。完了，这首歌好好听，我突然一下子就爱上了。那抽火箭，好，你抽。喝完酒更笨了，欢迎落月，嘿嘿。还行吧，也就小笨，也不是非常的笨。感谢再见哥的荧光棒。这个歌开了个会员，这个歌需要会员。哦，怪不得我听一半就没了是吧？哎，我可以听全部啊。
Sugar 的甜蜜礼包。知道了，欢迎高哥，欢迎柔情似水。现在好了 ，OK 了。你放歌吧，我这边还是有。哦、啊，我来放。哎，现在好了。对，他可能要把脸到的时候会有点。现在好了。就我说话，我不想说话。我感觉我今天话说太多了。那我们干点什么？那我们中间就中间就装水管吧。好。就像只有拍点风景照，但是也不是山仙女山，也不是仙女山，是那个仙女山的周边有一个蓝天湖，就是我们有好几个朋友一起去的，就是个浪漫玩水，但是可以去拍点照片，可以去拍点，那边很冷，半烟雨，到时候可能要穿羽绒服。
给我，然后可以帮我上。对，我们星期六我去。星期六不是星期翻薯条，本来是约到星期五，但是我朋友他星期五他想要请他病假，周末。我跟你讲，上次你们见到我的那个朋友，他现在开始上班了，结束跟小上班了。有没有人可以救救我啊？结束跟小画家。还没有，两个飞机就可以救我们，一个轮子就可以救我们。别说吧，直播的事。你说什么？什么？对对对对对，哦，就是我那个朋友，对，他现在开始在上班了。他可能觉得直播不适合他吧。放假就进我直播间看一下我的今天的 GDP， 然后进我直播间看了一下榜单，摇摇头退出了直播间。你说毛哥他会不会在12点出现啊？毛哥，现在都有个时候。但是你抽了小的，你得抽百年，抽大的。哎，你们等会会救我吗，兄弟们？要抽百年的输入的，就是你的小的和大的这种穿插着抽。他就是只在看我的 GDP。欢迎木子，欢迎随意。看完之后摇摇头，退出我的直播间。这可是我今天的第一把 PK 呢，我们能不能来一个好的开始？还有没有新歌？欢迎神医宝宝为恐哥。什么？谁去上班了？谁上班了？等一下看一看，好，欢迎三号。哦，朋友，哦，对，我朋友。我不能再这么工作。对不起，已经很不舒服了。谢谢关注，新娘人。好，心有余而力不足是吧？我吃小的一个半年，对对对，就是那样子穿插着抽，不能总是抽大的。对对对，是的。然后他直播了。那他直播那个是的，没错的。师傅，能不能救救我啊，师傅啊！师傅，师傅，我被打了，师傅。安三七幺四，安池雨呀，四叔跟小画家，叔哥的小画家卡了，没有机会了，可以卡。好像叔哥的百年小画家，就是百年，谢谢百年卡，感谢叔哥的百年卡，谢谢我三零的特来专辑，谢谢叔哥的小画家。哇，白点，没推动吗？斗鱼还是很黑的，最近要不你先不要抽这种玩意儿了。安如梦哥。这个时候就很急需毛毛哥的背包了。欢迎小鬼，我们休息吧，小姐姐。不抽了，对，不要再抽小花瓶。因为我直播间就是这个东西。他已经很久没有出来了。
上次还不是可以的，上上衣服。番禺口腔。对啊，开到二九年，这又没什么，就反正都其实差不多嘛，算是相当于是送礼物啊。是的，你要把它这种心态能让你们幸福升得快一点。或者那种框框就想抽着写，很不好。但是赚粉还是送礼物啊。反正天总会亮，欢小雨。哦，谢谢三林哥的山水厨房，感谢三林哥，好哦好哦，白起来了。白小城开始白了。但是你输了你就换一个礼物砸吧。刚才告白亏了就挺瘦了，抽的太勤了，然后你又这么凡尔赛抽，反抽不出来的。你可以换一个，安大洛。天天山水，很满足了，对吧？你之前说你很肥，你看现在好吃啊，好吃，好吃。哎呀，白。对呀、啊，你还是大点的，你都湿了，你还是大点的。昨天好像也说了。快了，还要播20分钟。后面吧，我醒过了吧？欢迎帽子，谢谢被风哥的小画家。来来刷，有没有奇迹啊？我吧？对，过得很快。特别是我晕晕乎的，我就感觉过得老快了。看两个小时间要过去，有可能是刚才我们两个一直在聊天，你知道吧？然后聊着聊着就过得比较快。嗯，怎么没有奇迹吗？下播之前肯定能过。光来自斗鱼，午夜十点的光在哪里？不跟我开玩笑，我当然知道，你不会真的抽了个整数吧？我们发了弹幕吧，发一个肚子新加哥哥888，就888。谢谢，那我走了哦。好，拜拜。我真服了你了，你竟然是为了想凑整数在那里凑，我还以为你是想干啥，我以为你是痒痒了想玩一会小的，不然看着浑身难受。那你可要紧着那种要过期的送哦。欢迎背影成人。Hello， 你好。68个10000可以送给我。我玩的啥？都行。那我们开始再定吧。你又没有办法。男生好姐姐，你有没有办法？不可以直接送出来吗？感谢我叔叔哥的小孩子。
那我们就浅蹲吧。好，行。欢迎杨流。是苏格的小画家，你不是说不愁小画家吗？个大骗子！哇！那图嘛，一到真实就挺什么，真的这是什么神奇操作啊！我的天！哦，玩小的哦，明白了，行，那你就这么凑着玩吧。欢迎勇勇，这么店多了，说不定也有出的机会。要相信一切皆有可能。这个镜子条很难受，有毒。没说你这个星座有强迫症。又不行吗？行，但小玩家也不玩。好，我以前也是过这么久啊，但是现在就是有时候熬也不一定会好，也不一定会有人。整数看着多舒服，确实。那你家里乱了，你会不会不习惯？你有洁癖吗？而且进来新人好。只是说有一点点，那还行，并不可能乱。
是老大哥在玩，我换换换新号。明天出门一定要洗澡哦，这个还好，这个还好。我们休息吧，小姐，没人推他。哟哥，欢迎大旭。我感觉得熬着。欢迎江山。整天总感觉浑身难受，那你有一点点轻微的洁癖。欢榴莲，家里就我妈妈还挺在意家里卫生什么的，经常就会说不要把家里弄得太乱。欢迎老戴，欢迎我喜欢。我以前就喜欢家里乱乱的，后来受我妈的影响就不太喜欢乱乱，也就喜欢整齐，就觉得看得舒服。欢迎心儿。秋名山车神，仅对主播可见，露露。原来为了看得舒服，你手动又烫了。是不是仅对主播可见？你可真行。那我还倒是没有这么夸张。我觉得那种乱也行，不乱也行，但是我喜欢不乱。
Hello， 你好。你好，你好，小雪。我们玩什么啊？都可以哦。你有想玩的吗？我都行。那我们开局定吧。好的。嗯。这怎么输怎么来似的，我平常就是这样。你还跳舞吗？现在？哎，我不怎么跳的，小姐姐。嗯。现在输入歌的。那我们干嘛嘞？我们就前蹲吧。好，你放音乐吧。好。谢晚风哥的泡泡八爪鱼，谢晚风哥。我唱的是费库。欢迎虎哥，欢迎茶超。树哥，你最近不是在带小宝宝吗？你要注意，要小孩注意安全，不要尽量不要带小宝宝出去玩。最近外面好像好多小孩子都生病了。哎黑夜。我觉得我们出个100的还是有希望的。他多大了？就是4年级哦，那确实不太小，不小。但是也要注意一下。谢谢雪糕傲的小风车乘五，哎呦，没输。谢谢雪糕。说不知道吗？我也是，今天就是听表哥表嫂他们说。哎，这个我们没亏耶，我们没有亏。哎，没亏没亏。街角。10块输10块0。很难道很麻烦。都是放眼游乐园一带，随他玩。I got it。哦，他是你是砸了2下呀？哦，好吧，好吧，那就是有零费了。还没赢过。要么就是 KFC， 我发现小孩都很喜欢吃 KFC 呀，要么就麦当劳，好有意思。欢迎小莫，谢谢雪糕的糖果，谢谢雪糕，谢谢雪糕的糖果。谢谢雪糕的糖果成7，谢谢雪糕糖果成3。来楼逛，来泡面。谢谢雪糕，被你带着胖了好多，胖了还不好，白白胖胖多可爱。欢迎豪哥，欢迎木哥，欢迎2419。小时候瘦的好看，哎呀，长大了就是瘦下来。欢迎清风云雾。欢迎游戏长废了，不能这么说，他这才多大呀，还没有到长开的时候。
再让你解开个小号，那他更要吹你的，你还吹他，他不吹你就不错。想要一个女孩子，还挺好。对呀、啊，但是女孩很超时。发热狗。我没有人对他去休息吧？好。安小瓜子。谁他吹？你又不怕了？没有哎，没有说。安草二飞。欢迎楼荒。欢迎楼荒。试试念，欢迎瞌睡虫。带停的那种。在家还是穿短衣短袖，我也是啊，我是穿短衣长裤。消失的亲吻徽章，谢谢消失，谢谢消失。我这个私信有点难哦。来看海，谢谢天天的亲吻徽章，谢谢天天。我觉得我这个直播间好热，你们知道吗？我其他地方还好，就是直播间挺热的。我客厅还有点冷。有可能我有九盏灯呢。我也没有开窗户，天天肯定是出不去。没去过。
know he don't like it when I talk back. From my mouth like Forrest Gump, but I like it when he talk back. Man, my pussy talk. 不过我这里隔音好像还行，隔音还可以。那我们要罚吗？我们不罚了，学姐。好好，那我走喽。好，拜拜。好。Split up on the dick and he might call me wifey. Wipe the pussy out cold, bring it back, it's round three. Yeah, I got the best titty, you ain't gotta hide me. I need a PhD. 好帅呀、啊、Huge dick, with the straps on the bed. Told you get a good grip, cat emoji in a text. So you know what's coming next. Say you better come correct, cause you fucking with the best. Kitty purr, make that kitty purr. Make it purr, make that kitty purr. 那现在什么样子啊？这小脸长得真可爱呀、啊废了啥啥意思啊 Yeah, I like it when that ass fat ass turn around, face it down and bring that ass back. Bring that ass back. She wetter than a wave, let me surf that. Surf that. Like a super soaker, shoot it with your mouth fat. I know you like that, like don't fight that. Started on the bed, I'm on the floor, you tryna fight back. Flip her like a coin, bitch, won't get the chain crack. Slip her like a smoothie, swallow, don't spit that. Yeah, ay, kitty cat, mess pussy cat. You been a bad kitty, I'ma spank that.Yeah, let me run my dick on your ass crack. 现在也很帅啊。Let me smash that. Fucking with my bitches, they gon' 这多帅啊。How that pussy squirt so much. 什么叫废了呀？ She a freaky leaky leaky when I lick that. 我没说你，我说他那个小宝宝。Hello, 你好，姐姐。你好，你好。什么？我们开局的定吧。OK. 好。怎么感觉好像有回声啊？喂。一会儿就没有了。今天晚上粘到都有一点多少。行。你放歌还是我放歌？都可以。你来吧，你来吧。好。你来放就你来。行。这输个飞机。好啊，飞机开局你说吧。我废了已经，这怎么就废？那我们就先分吧。好。欢迎二一。对这个飞机真好看，确实。我一直都还挺喜欢这个。安柔，请试水哥吧。Please step back, it's my style, you're cramping. You here for long, oh no, I'm just passing. Do you wanna drink? Nah, thanks for asking. Ooh, nah, nah, yeah. Don't act like you know me, nah, nah, yeah. I am not your homie, not your homie. Ooh, nah, nah, yeah. Don't act like you know me, nah, nah, yeah. You don't know me, okay.他这个是抽的，那个音效飞机是鱼翅饼，好像。喂喂喂喂喂。I mean, we can throw shapes together, but it doesn't mean that in myself. 喂，测试测试，测试一下。哦，他这个也是铁皮啊。哦。哦，之前好像还有一个铁皮的火箭跟这个是一起的。
但是好像那个好像不能送了是吧？哦，你没抽过飞机啊？我想着你昨天应该抽了，你还是没有抽啊？失败，怪不得呢。你抽来了，顶多了好，确实。哦，现在也能送啊，那个火箭哦。哎，这个好像是粉泡的，都挺好看的。啊，对对对对对，欢迎宋子丹。咱们检点评评，再等一下看一看，好。你也没有看，嗯。感觉是这个至尊飞机的升级版的那种特效。Come on now, I said one, two, three. 我一打今天都没人了，都没人说话了。不看了，好的，看也行。安乐豆豆。我这个心愿的一张办卡难搞，我看一下，我可以改的这个心愿单。这是十张办卡，不是一张办卡，改了不就行？来改一改。那我休息了，小姐。好，辛苦了。没事没事。几张都不是真实。我可以不要那个。我可以直接添加那种一个心愿。欢迎地宝，这是什么呀？这个人鱼仙子是什么呀，宝宝们？这是要抽的还是说铁皮啊？好像是铁皮礼物呢吧？哦，现在有5000的铁皮礼物了，那这都是变成我的心愿礼物吧？我给修改成这种吧，这样就好。心愿礼物啊，
欢迎输入哥。偷塔，他只是刚好进来。哦，我说呢，刚好进来。苗苗，谢谢五八哥，牛呀牛呀！也叫叔哥的丘比特。我们什么时候发链接？我们就发一个。就裹一个木乃伊吧，留一只眼睛就好。好。我的上次裹木乃伊的纸还在我的桌子上。也是废物利用的，真的。只留一只眼睛是吧？对，留一只眼睛。来叫舒哥的丘比特。这样行吗？行。干什么？行。好，那我撤了，小姐姐。好，拜拜。拜拜拜拜。看神秘人哥吧。背包里的东西越来越少。你送出来了，肯定越来越少。如果送出来越来越多就好了。对，过了五星下播吧，睡觉了。好，我们下吧，下来睡觉吧。哎，路飞，明天早点起来。感谢我叔叔哥的自重火箭，你看这个自重火箭是不是很好看？老酷啦！是吧？我说这个玩意好看吧？丘比特也好看。这几个就是这种礼物就很仙，仙气飘飘的。感谢我叔叔哥的求热火箭，谢我叔叔哥的无心。你点错了，啊？你点什么东西点错了？我看他这个玩再说。我现在五个星期，每个星期挑战。等我下你再去抽一个。真服了你了，就非要整数是吧？
妈，那我去睡觉了，叔叔宝宝，还有直播间的哥哥们，大家晚安，明天见。谢谢我叔叔哥辛苦了。要不你明天抽整出吧，坏 L 的，要么都送光，要么都送光，不能都送光。我们现在都，我看看啊，19年生了，我们都可不能送光。吃吃。哎，你们的牌子后面为什么有个小雪花，是什么意思？Lights, camera, action.See you looking at my PIC. I know. 그게땡겨땡겨좀더땡겨봐봐기동자지 Hey. Zoom in. Zoom out. Okay. Zoom in. Zoom out. Okay. Zoom in. 睡觉吧睡觉。